嗷嗷响的比亚迪你见过？能给变速箱壳保漏的比亚迪你见过吗？这台秦 Pro 啊，现在跑了20多万公里，然后一响，上架的一瞅啊，变速箱壳居然干漏了。原本这嘎有个盖儿，现在这个盖儿啊掉梁上了，看着没有？你就说它是搁哪个角踹的吧，能给壳踹漏了。然后据说它这个新款的秦 Pro 啊，比老款的秦和秦80都改进了。改进在哪儿？咱们一起拆来看看。它这个新款的这个发动机啊，正常是前面一个压缩机，后面一个压缩机。然后它把之前装压缩机这个位置啊，装了一个发电机，而且啊，还是靠冷却液散热的发电机。这个搁传统的燃油车上这个是没有的。然后压缩机就变成后面这一整个了。然后再来看看变速箱，这个变速箱啊，从外观上看，好像看不出来有啥不同的地方，也都是高仿1:1，谁用谁牛逼那货。咱们把它拆开，看看里面内部结构有没有变化。据说啊是升级了，把它爱坏那套齿啊给改进了。咱们看看它改进成啥样了。哎，我这离合器这 K1都已经没有间隙了吗？看，这一会儿是 K2，这里头啊，这 K2还能动呢，这 K1一点间隙没有了。这离合器废了，都爆死了。而且它这个车啊，通过痕迹学来分析，这车雨天啊没少开呀。而且经过涉水路面啊，它回家停着的时候，它并没有让车再着一会儿，把里面水分甩干，那水啊全都粘在离合器上面，时间长了啊就容易生锈老化。问题啊就出现这小子，咱可以看看啊，这个螺丝的表面都已经磨得麻麻赖赖的了，绝对不是磨1天2天了。然后看这螺丝它上下能动，应该是啊这里面出现间隙了，有亮，然后它跑出来，然后把壳给顶了。咱们拆开看一下子，是不是这样的？哎我操，这咋的了它？都断了。哎我操，这为啥折了呢？你看啊，这里头这个牙都快撸平了，看着没有？它这个整个变速箱唯一改动的地方啊，就是它这块儿装电机传动齿这个位置，依然啊也成为了它的软肋。这个是老款的电机传动齿，它是分上下2个的。然后它这个因为这里面没有油，时间长了啊，要么是这个轴磨了，要么是这个轴磨了，要么它俩一起磨了。然后跑到15万公里以后啊，就会出现用电的时候嗷嗷响，或者是原地发电的时候啊嗷嗷响，就是这个齿磨损了。然后设计师啊，他也注意到了这一点。18年以后，新款的这个秦 Pro 啊，他把这个电机传动齿，焊死了，然后设计到花键上面这块啊，用电传递这块是一根单独的齿，然后中间这里通过花键来连接的。然后用电的时候是这根电机齿通过这个传递齿，然后导到这根单独的齿上，通过中间这个花键啊。再带着这个变速箱里面的齿转，然后它这个为什么会断？我们可以看到它上面固定齿是通过这个螺丝固定的，然后这个螺丝这个位置啊，后面最少还有个2-3厘米的空心状态，然后再加上它这个齿的结构，它又受2个力，它用电的时候啊有一个推力，然后能量回收的时候呢又有一个反作用力，再加上这块有一个空心的状态，时间长了啊就受力，完了它一使劲就给踹断了。它断的这个位置正好没有螺丝的，正好贴着螺丝这块断的，就是受力点不对。要是把这个螺丝换成一个穴位长一点的，是不是受力就更好，它就更耐用了呢？这可能就是设计师给我们这些修理工留的最后一口饭了，因为他把其他的设计的都非常好了，就这个还有一点缺陷。